停，把手放下来。我知道你想干什么，你想冲进房间，把他的网线拔下来，再指着他鼻子骂一句：“你怎么那么懒？”把这句话咽回去吧。如果你家里也有这么一个14岁的少年，住在温哥华或者多伦多，他房间的窗帘永远是拉得密不透风，整个人就像一滩化的冰激凌，死死地瘫在那个几千块钱的电竞椅上，眼皮都不抬一下。叫吃饭没反应，叫滑雪，那表情跟要杀了他一样。你觉得他是在干什么？是在对抗吗？还是在摆烂，在浪费生命？错，你觉得这孩子废了，堕落了，而在我看到的是一具为了适应新环境而发生完美进化的肉体容器。先别笑啊，我没开玩笑，这是正经的生物力学。你想想看，如果一个宇航员想要在太空生活，他的骨骼和肌肉会发生变化。那你的孩子呢？他现在生活的那个世界叫 Minecraft，我的世界。那个世界不需要腿部肌肉去跑，手指头摁住 W 就能冲刺。那里也不需要颈椎来支撑头部转动，因为轻轻滑动鼠标就能环视360度。那里甚至不需要横膈膜深呼吸，因为那个世界没有氧气，只有数据流。所以他的身体做出了一个最划算也是最高效的决定，既然用不着，那就把这部分机能退化掉算了。这不是意志力薄弱，这是生理层面上的锁死。你对着一个生理机能已经被锁死的人大吼大叫，能让他振作起来吗？这就好比一辆车，引擎盖都冒烟了，刹车片都烧红了，你还在那儿拼命踩油门，还骂他为什么不快点跑？不仅没用，反而还会炸缸。我在温哥华这儿的教育局天天喊什么快乐教育，你看着别的孩子在公园里跑步，自己家的孩子却把自己关在小黑屋里挖矿，你会焦虑，你会恐慌，你觉得这个游戏像病毒一样感染了他。但是今天我得颠覆一下你的三观，游戏啊并不是病毒，游戏实际上是它的止疼药。他的肉体呢，在现实世界里正承受着你想象不到的物理痛苦，缺氧、头疼、神经卡压。只有在那个全是方块的世界里，他的意识才能暂时脱离这具痛苦的躯壳，获得片刻的自由。这种状态在医学上有一个特别精准的词儿，这不叫王爷啊，这叫身心解离。听不懂吗？没关系，接下来我会用简单的物理学知识把这个词儿给你拆解的明明白白。但我得先警告你一下，因为你会发现，亲手把孩子推下那个虚拟悬崖的，没准儿就是你那无知的爱。所有正在看这个视频的道友，不管是家长还是同行，现在把你的食指伸出来，摸一下后脑勺那个凹陷下去的地方，摸着了吗？那是风府穴。往深里说，这个底下就是你的环枕关节，就是头颅和脊椎接轨的第一站，那是生命的中枢。现在想象一下，你的孩子那个14岁的少年，当他在我的世界里面遇到一只苦力怕的时候，或者在 PVP 竞技场里被人偷袭的时候，他的姿势是什么？脖子探起来，然后眼睛往前瞪大了，好像那个乌龟探头一样，是不是这样？脖子前伸，下巴收着，死死地盯着屏幕上那个像素点。这个在医学上呢就叫做头前伸。你觉得他只是坐着，觉得他可能很轻松，咱们算算这背后的物理学账单啊。一个成年人的头颅大概重10到12磅，也就是一个大西瓜的一个重量。你那个颈椎细得跟芦苇似的，能顶着这西瓜就不错了。但是当他的头往前倾斜60度，也就是标准的挖矿姿势的时候，根据这种力臂的原理，颈椎承受的重量会瞬间翻5倍，就是60磅，大概27公斤，相当于得有一个6、7岁的孩子，每时每刻都骑在你孩子上的脖子上面。你想想，如果你脖子上骑个小孩，每天骑8个小时，你会怎么样？换谁都得崩溃。脖子上那块肌肉啊，能硬的能砸核桃，筋膜干的就跟风干老腊肉一样。这还只是物理层面上的皮肉之苦，更恐怖的是啊，
在这层皮肉底下还会发生电路故障。迷走神经是从脑干延伸出来的，埋在脖子深层的颈动脉鞘里面，一直连到你的心脏，连到胃肠道。这根神经啊，是你身体的总指挥官，它负责让你放松，负责消化，负责让你感到安全。通俗点说呀，它就是你身体的刹车板。当你孩子脖子上扛着一个27公斤的隐形重物的时候，那一块本来应该是柔软的肌肉，就会变得僵硬、纤维化，跟铁板一样，直接就是在物理层面上卡压绞索了。颈部的肌肉、筋膜、错位的骨头，直接就把这根刹车线就给捏扁了。刹车线不能正常工作，会有什么后果呢？你看到他坐在电脑前面一动不动，面无表情，你以为他很平静吗？不是，是因为迷走神经卡死了，副交感神经，也就是负责让人冷静那个系统，就彻底瘫痪。这个时候啊，他体内的交感神经，也就是负责战斗逃跑那个系统，正在疯狂的空转呢。他的心率的变异性就会低得吓人，肾上腺素啊会在血管里像沸腾的岩浆一样流动。虽然他坐在椅子上，但是生理层面上，他就跟正在被一只老虎追杀一样，他在狂奔，在尖叫，在拼命求生呢。这就是为什么好多孩子打完游戏下来会一脸死灰，累得连句话都说不出来。你以为他是玩累的？不是，他是那个神经系统逃命逃累的。这就解释了一个很容易让家长火大的现象：你叫他洗碗、倒垃圾、做作业，他给你一张死人脸，动都不想动。你骂他懒，你骂他没出息，骂他烂泥扶不上墙，省省吧。他不是不想动，他是真动不了。他的那个神经系统已经因为长期的超负荷运转和物理卡压，直接跌落到最底层的防御状态，就是我之前好多视频提到过的这个背侧迷走神经状态，俗称就是生理性冻结，或者干脆就叫做装死。这是一种求生本能。当一只羚羊被狮子咬住喉咙的时候，它就会进入到这种状态，全身麻木，痛觉消失，意识抽离，为的是死前少受点罪。你的孩子呢，在那个昂贵的电竞椅上，实际上就是处于这种假死状态，而你还那儿一遍遍问他，这道数学题你怎么就算不出来呢？这车都没刹车了，引擎都快爆缸了，你还问他为什么不听广播？这还只是脖子，接下来往下看啊，看他胸口，你观察一下他的呼吸，你会发现他不仅脖子断了，连氧气都快没了。你可以跟着做一个测试啊，左手就捂住肚子，右手摁着这个胸口，然后深吸一口气。如果你的呼吸是这样，肩膀耸起来，胸口抬高，但是你的肚子硬得像块木板一样，动都不动，恭喜你啊，这个就是典型的焦虑型呼吸，也可以叫游戏式呼吸吧。你再看看那个坐在电脑前面的小孩，想想你儿子在这游戏里面被岩浆围住，或者疯狂敲键盘搭堡垒的那时候，你仔细看他的肩膀是耸着的，那个是锁死的。他的胸廓呀，就是保护这个心肺的这个笼子，已经因为驼背就被物理焊死了。这个横膈膜根本就下不来，他只能靠这个脖子这两根筋拼了老命把肋骨往上提，抢那么一点空气。但这么一抢啊，就坏事了。这个在生化上面会引起一场灾难的。好多人觉得二氧化碳是废气，应该排得越干净越好，是不是？大错特错了。在中医里面，咱们讲的叫气沉丹田，在生理学上呢叫波尔效应。二氧化碳不是垃圾，它是你大脑血管的钥匙。当你家孩子在那儿，短促、特别浅、特别快的呼吸，这种时候，他把体内那个二氧化碳排得太干净了，血液里的二氧化碳浓度一降啊，这个血液的 pH 值就会升高，这就形成叫呼吸性碱中毒了。就是你大脑血管瞬间收缩的时候啊，大脑一下，哎呦，这血减了，危险，砰，直接把门关死了。这时候你哪怕吸再多的氧气进去，血管这个门关了，氧气根本就进不到脑细胞里边。所以他玩游戏的时候，大脑其实是处于这种慢性缺氧的状态的。那大脑哪个地方对缺氧最敏感呢？前额叶皮质，就是人体的理智中心，负责逻辑，负责克制冲动，负责解数学题。
当氧气不够分的时候啊，身体会先保命，这是保命机制啊。那这前额叶这块就对不起了，哎，只能先关会儿机了。这就是为什么好多孩子不玩游戏下线以后，整个人是发懵的。你问他今天作业是什么呀？他看着你，眼神就直接发直，嘴巴半张着，跟傻子一样回一句啊，那个就是真正的脑雾，他大脑里边就跟塞满那个湿棉花一样。用中医的语言，这就叫湿蒙清窍，脾虚生了湿气，肺气又不往下走，这叫好的清气上不来，坏的浊气下不来，脑袋就是那种跟没窗户的地下室一样，又闷又潮，还长毛。这时候你居然把这个缺氧的病人拽到书桌前面，让他背单词，这不叫辅导作业，这是一种虐待，他根本记不住，因为他的硬件那个负责记忆的海马体，现在也是处于这种断电状态的，甚至可能连你的话都听不进去，因为他听觉处理皮层也在罢工呢。所以别再说什么变笨了呀，也别说什么玩物丧志啊、贴标签啊，它实际上是玩物缺氧了。好多家长最崩溃的，其实还不是孩子成绩差，而是冷漠。你哭着求他别玩了，求你了。他看你那眼神跟看路人甲一样。你给他做了一桌好菜，扒了两口，甚至尝不出咸淡。他不仅对你冷，对他自己都冷，手指甲都掐肉里边，都流脓了，都不知道疼。外边下着大雪，穿个短袖，根本就不知道冷，尿都憋到膀胱快炸了，还能再打一局。从中医角度看，这孩子已经不是人了。别骂我说话难听啊，人之所以是人，是因为你有三魂七魄，而你孩子呢，他这个魂就丢了，魄也死了。这不是迷信啊，这是高维生命物理学。先说魂，中医讲肝藏魂，魂是什么呢？魂就是那个喜欢做梦、喜欢规划、喜欢自由自在、不受约束的意识能量体。在现实世界呢，你孩子是什么处境？早上7点起床，还得被你催，学校里全是规矩，甚至还有可能被霸凌。那个魂啊，在这种温哥华的雨季里边，早就被憋屈坏了。但是只要他一打开我的世界，嚯，那天堂大门就打开了。那儿没有重力啊，没有作业，也没有唠叨的老妈，它能飞，还可以瞬间移动，还可以用 TNT 炸掉一座山。那个被压抑的魂儿瞬间就从肝脏里边飞出去，顺着网线滋溜一下，飞到那个无法无天、没有任何规则的 To B To T 无政府服务器里了。那多自由啊！比起那个总被你指责的肉体，他的魂儿更愿意待在那个方块世界里边。这个就叫神魂离体了。你在餐桌上跟谁说话呢？跟个皮囊说话呢？正主魂早顺着网线跑没了。再说魄啊，中医说是肺藏魄，魄是什么？魄是负责你肉体的感知，疼、痒、饥饿、冷暖各种感觉的。你要想成为一个顶级的玩家，想在 PVP 里活下来，必须做一个残酷的决定，杀掉自己的魄。当他身体喊“哎，我饿死了”，他大脑会回一句“闭嘴，团战呢”。当他颈椎喊“哎，我疼啊”，他那个大脑只会回一句“忍着，挖钻石呢”。长年累月下来，他的这个魄呀就被训练成哑巴了。这就为什么他那么麻木，对自己的切肤之痛都能屏蔽的人，你还指望他能心疼你的眼泪？别做梦了。最后啊，还有一个最可怕的隐形杀手，就是屏幕的蓝光。黄帝内经里面就说，肾藏精，志舍焉。一个人的志气、动力，那种我想考大学，我想拿冠军那种驱动力，全是靠肾精这罐燃料在烧呢。屏幕那种刺眼的蓝光，如果翻译成中医的语言，那就是一股这种盗猎虚火。这股邪火啊，就顺着眼睛直插脑子，再顺着脊梁骨往下钻，去熬他的肾水。你们家孩子每天盯着屏幕好几个小时，就像是一锅底下架着猛火干烧，锅里那个水啊，就是那点宝贵的用来长身体、长脑子的肾精，会全都被烧干的。油箱都干了，你还指望它跑出法拉利的速度，拖拉机都不如，所以他就会很懒，所以他就会没有志气，所以他才不想动。
不是态度问题，是真的能量枯竭了。好了，讲到这儿，咱们总结一下，这个少年现在成什么样了啊？脖子锁死了，大脑关机，灵魂耗干。面对这样一个已经全面崩溃的系统，你还在那儿跟他说教，还在那儿没收他手机，那都是隔靴搔痒。要救他呀，必须按顺序来，先修肉体，再补能量，最后招魂儿。顺序一旦错了，全盘皆输。首先啊，还是再次安利一下花生球按摩器，这就可以成为专治失魂少年的第一把手术刀。老多人在网上问我要买什么牌子呀？去楼下一元店，几块钱买俩网球，拿胶带缠一下，这就能用，不用挑牌子。好多家长会问说，哎，我是不是该带孩子去心理咨询啊？别浪费那几百刀1小时的咨询了。这时候你去咨询，你就等着看吧，他只会在沙发上挺尸，瞪着那双死鱼眼，跟你和心理医生大眼瞪小眼，因为他开关是关着的。咱们要做的第一件事是把这个开关给它强行撬开。开关就是刚才说的风府风池这条线环枕关节，也就是颅骨和第一颈椎接壤的这个地方。你们家那个低头挖了好几年矿的孩子来说呀，这块肉就是枕下肌群，早就不是肉了，变成牛肉干，变成钢筋混凝土了。那些纤维化的肌肉正死死卡着那根迷走神经呢。现在啊，我讲一下操作步骤。今天晚上你就趁他刚下线，脖子都快断的时候，你就跟他说：“来，咱们给脖子放个假吧，让他平躺在地板上。注意啊，一定是硬地板，别躺在软床上。把这个自己做这个花生球横着放在这个后脑勺底下，位置很关键。别放这个颅骨上面，也不能放这脖子肉上面，一定是刚好卡在这个交界的这个地方，那个坑那儿。当他躺上去那一秒啊，很大概率得叫唤，哎呦疼，还有点头晕，甚至可能有的人啊会觉得恶心想吐。这个时候作为家长，你就得心狠一点，你得告诉他，孩子忍着，这不是疼，这是你脖子里的万年老铁锈正在一点点撬开呢。那是长期紧张的枕下肌群第一次被外力强行撑开，那种酸爽啊，就跟有人拿钻头钻他风池穴一样。你让他躺在那儿放松，闭上眼，啥都别做，就用那个头颅10几斤重压在这球上，深呼吸，吸气，呼气，每呼一口气啊，他就会感觉到那个脑袋更沉一点，陷在这个花生球更深一点，保持5分钟，就5分钟就行。神奇的事绝对会发生的。随着这个肌肉筋膜慢慢松解，你会发现他的表情就变了，眉头锁死那个川字纹平了，咬死那个后槽牙松了。等他拿掉这个球，坐下那一瞬间，好多人会描述同样一个感觉：嚯，眼睛亮了。这时候一股热流啊，就能顺着这个闸门，轰一下直接冲到天灵盖，那就是久违的富阳血。你会发现他的眼睛突然就有了神采，看东西清楚了，脑袋里那团雾就散了一半了。这个时候啊，就在这个血流涌上去的时候，他的这个迷走神经压迫也会被解除，副交感神经就是那个能让人听懂人话的系统，终于就通网了。这时候你再跟他说话，他就能听进去了。接下来啊，咱们可以再玩一个谁眨眼谁输的老游戏。你知道你眼球后面连着什么吗？它直接连着你的脑干，而脑干呢，就是迷走神经的老家。你孩子的身体现在就跟一个死机的电脑一样，画面卡死，鼠标没反应，散热风扇跟直升机一样狂转。你这时候把键盘敲烂了也没用，这时候我们需要一个系统强制重启的组合键。这个组合键呢，就是你的眼球。这招可以叫迷走神经眼球复位法，是国外看护界很火的一个练习。回头我会把这个关键词放到评论区，大家可以看一下原版。听着可能有点玄乎，操作起来简单到让你怀疑人生。你把那个打游戏打到面瘫的孩子叫过来，你自己陪着他，现在一块试试。动作要领就3句话：双手抱头，就像电影里被警察拿枪指着一样，食指
扣死卡在这个后脑勺这儿，头别动，脖子锁死，脸对着正前方，千万别转头，然后眼球横移，头别动，只动眼球，使劲往右撇到极限，就这么盯着右边看，你会觉着眼眶发酸，眼珠子跟抽筋一样，一定要忍住啊！默默数数，1、2、3，通常数到30秒或者60秒的时候，奇迹就会发生，你会突然不受控制打哈欠，眼泪花都会出来，或者咕咚一声咽一大口口水，又或者你会觉得胸口突然松了一口气。恭喜啊，就是打哈欠那一秒，你的神经系统就重启了。那个哈欠不是因为你困，是你的副交感神经，就是放松系统，终于冲破了这个交感神经，就是战斗系统的这个封锁，重新接管了身体。这就好比那辆刹车失灵的车突然挂上档了，那一瞬间的酸爽比他拿个5杀赢10把游戏都强。做完这个右边，别忘了往左边再做一次，左右各1分钟，每天2分钟，这就是给那个紧绷的这个神经放气儿。除了这个眼球大法呢，还有一个动作是他必须养成的新习惯，专门治那种煮熟大虾同款的驼背。这一招呢叫布鲁格式舒缓姿势，油管上也有很多视频，名字不重要你可以给它改名，就叫企鹅求抱吧。每当他打完一局游戏，或者被你抓到现行的时候，别骂他，让他做这个动作，坐在椅子边缘，2个脚分开，脚踩实地，接上地气了，然后2个手呢向两侧打开，掌心朝前，大拇指、手指都极力往后掰，这样往后翘着，然后下巴往回缩，哪怕说是双下巴、3下巴都出来了，也别不好意思，保持10秒就行。这10秒是在干什么？他就是在逆天改命，在对抗这个地心引力，把那些缩成一团的这个胸肌暴力拉开，把那些被挤压出来的这个椎间盘就给它塞回去了。还有家长会问我说，这个孩子脑子慢，是不是得吃点核桃还是该买点这个深海鱼油呢？我就往往会告诉他们，最顶级的补脑神药，别去买那些花里胡哨的瓶子，去肉铺就行，买点那个猪筒骨或者牛骨，熬骨头汤。这不仅仅是汤，还是一个还魂药。为什么？因为肾主骨，生髓，脑为髓之海。你以为你孩子脑子里装的是豆腐吗？在中医眼里那里头应该是一片波涛汹涌的大海，就是髓海。那这个髓是从哪来的？是从肾经里出来的。你孩子每天盯着那个屏幕那个蓝光那个虚火，就会把他肾里边这个精气都烧干，海枯石烂了，髓海早就干得见底了。这时候你让他背单词河里都没水了，你还拿鞭子抽他让他开船，这不扯淡吗？那怎么补呢？吃什么补呢？熬一锅骨头汤，熬的不是钙熬的是液态的这个脑髓，那层飘着的白花花那个油花，别嫌腻，那个就是液态的脑浆子，这就是精，你应该每天给他喝1碗，但是这还不够，你要在这汤里边加2味引子，一个是核桃仁别笑以形补形是真的，核桃就是那个迷你大脑，它入肾补脑。第二个呢是黑芝麻，黑色呢也入肾，这就相当于给你的这个肾脏刷一层防水黑漆，把那些漏掉的精气神封在里面了。这碗汤呢就是最好的建筑材料，你在物理上把它颈椎修好了，现在得往这个空壳里边灌好水泥但是喝汤之前有一件事儿，如果你做不到，这汤就是白喝了。绝对绝对绝对不要喝冰水。哎呀，我知道，就是北美这边好多餐馆，你大冬天去也先给你上一杯冰水。好多小孩打完游戏最喜欢从冰箱里拿罐冰可乐直接一灌，一口下去多爽但是我得说这个叫慢性自杀。他那个脾胃本来就虚了，就阳气就不足，你这一杯0度的冰水下去，就好像你那锅里刚烧开的汤，哗啦一盆冰水浇上去，烟都没了，体内那点仅存的阳气
直接就给浇灭了。阳气一灭，湿气就更重了，脑子里这个雾就更浓了。你这边拼命补，他那边拼命浇，这病就永远好不了了。所以从现在开始，家里冰箱就锁上吧，水杯全换成温水。如果是夏天呢，可以给他喝点这个乌梅汤，自己熬啊，酸酸甜甜的，孩子也爱喝。而且它酸啊是入肝的，酸能收敛，就能把那股打游戏打出来到处乱窜那邪火给硬生生抓回来摁下去。这不仅仅是一碗汤，这是你在告诉孩子的身体，孩子呀，别烧你那可怜的肾精了，我给你拿这个加满油了，烧这个才行。有了油，车才能跑。想要车跑得快，还得有人在后边推。谁推呀？肯定是你推呀。你得先准备一个篮子，这个在我们家叫停机坪。接下来这个动作听着简单，但是做起来呢相当反人类。我要求你每天晚上9点或者睡觉前90分钟做一个全家总动员数字日落，就是太阳落山了，你们家的这个人造太阳也得跟着落山。不是只收孩子的手机啊，是全家所有人的手机、iPad、Switch 这种电子设备全扔这筐里，然后把这筐锁到柜子里，谁也不许碰，也别找什么借口，哎什么，哎我还几百万生意要谈呢，哎呀，地球离了你照样转，别说什么我看会儿新闻怎么了？你想想你的孩子呀，他在游戏里建个房子还要挖地基呢，你想重建他的大脑，这点代价都不肯付吗？为什么要这么做呢？这不是为了省电啊，这是为了欺骗他的松果体。你家那个沉迷我的世界的孩子呀，他那个生物钟早就已经彻底乱了。只要那个屏幕还亮着，那束蓝光照到视网膜，他的大脑就会以为哦，现在还大中午的，太阳正大呢。他的大脑一看，哎呦，这不中午12点吗？艳阳高照啊，睡什么睡？起来嗨！于是啊，他的这个松果体就会停止分泌褪黑素。褪黑素那可是睡眠的发令枪啊，没有这把枪，他就算躺平了，也是那煎咸鱼呢，翻来覆去，瞪着大眼珠子，脑子还在那儿高速空转呢，还在想刚才那个红石电路怎么搭。这就是典型的阳不入阴，魂回不到肝里，只能在外边飘着。所以9点一到，把家里的所有大灯关了，换成昏暗的暖黄色的灯光，模拟那种篝火的感觉，就是要那种山顶洞人围着篝火的感觉，越昏暗越安全。这个时候啊，可怕的事就会发生，你孩子很大概率会开始焦虑，他就跟贩毒瘾的人一样，会在那客厅里走来走去，浑身跟蚂蚁在爬一样，他会喊无聊死了，没事儿干呀。这时候啊，千万别把他赶回房间，也别让他去写作业，你要做一件事儿，这个就叫平行陪伴，你就坐在那儿就行，拿本纸质书或者织个毛衣，把嘴闭上，把这拉链拉上，就当它不存在，让他去无聊，让他去发霉。你知道无聊多珍贵吗？现在长大的孩子根本就没有机会体验这种真正的无聊。现在的小孩只要脑子稍微空1秒，啪，手机屏幕就塞过来了。但是啊，这个魂啊，只有在极度无聊的缝隙里面才会钻回来。当他无聊到极致的时候，他才有可能会拿起桌上这个乐高捏2下，他才有可能会翻开一本漫画书，甚至啊，他可能会冷不丁冒出一句：“哎，你知道吗？今天学校那谁是个傻叉。”就这一刻啊，他那个魂就真归位了。那个只在虚拟世界交流的灵魂，终于愿意回到这个有点无聊但却真实的客厅里了。这90分钟啊，看似什么都没干，其实这是他在这个数字时代里唯一的排毒时间。接下来还有一招，叫现代版叫魂。好多家长想把孩子拉回来，用的方式是拔河，你在岸上死命拽，他在水里玩命游，结果呢，绳子崩断了，你累得半死，他在水里活活淹死。你想一下，如果你孩子离家出走去法国了，为了把他找回来，你会不会学2句法语啊？会吧？
那现在你的孩子，他的魂已经移民去那个我的世界了，那儿有他的房子，有他的朋友，有他的资产。那你呢？你站在那个世界的海关门口，拿着大喇叭喊：“给老子滚出来！该吃饭了！”你说他会理你吗？他只会把这个国门关得更紧。所以你需要做一件听起来很疯狂的事儿，哪怕你看着那些马赛克的方块想吐，哪怕你觉得这个游戏就是弱智，你也想办法跟孩子一块玩一下这个我的世界。找一个周末的下午，别带着这种批判的眼神，别带着我是来监督你的表情，你就搬把椅子坐他旁边，一定得演啊，演得像个白痴一样，演得像个第一次摸电脑的山顶洞人。你就指着这个屏幕问他：“哎，孩子，哎，这东西怎么发光啊？哎，这地上这红粉末是什么呀？面粉吗？还能发光？我要想建个房子，你能教教我怎么铺地板吗？”相信我啊，在那一瞬间，你孩子的表情会让你这辈子都难忘。他第一反应啊，绝对是摸你额头，吃错药了吗？然后就是嫌弃，哎，怎么这么笨呢？摁 W 是往前走。但最后啊，如果你能坚持住，如果你真的虚心求教了，你会亲眼看到他那双死鱼眼唰一下亮起一道光，那就是被看见的光，那就是被尊重的光。你在现实里边天天审判他，他是那个干啥啥不行的废物，但在我的世界里面，他是创世神，而你呢，你是那个需要他保护、需要他教导的笨学生。这种权力的转换，就是治疗的核心。咱们温哥华有一个国宝级的心理专家加博马泰说过一句话：先连接，再纠正。大家感兴趣啊，可以扩展阅读他的著作还有视频，非常经典。当你让他教你玩的时候啊，你其实是在对他的灵魂说：孩子，这破游戏我看着就头晕，但我爱你，我想懂你。我不在乎这个游戏，我在乎的是你。当你笨手笨脚搭好第一个火柴盒房子的时候，你信不信他心里那堵厚厚的冰墙会在那一瞬间稀里哗啦就碎成渣了？因为你是在他的地盘上，你跟他成了战友。这个时候啊，当你们在游戏里一起砍过树，一起杀过僵尸以后，你再跟他说：“哎呦，我这老腰不行了，脖子要断了，大师，陪我去楼下透口气行吗？”他绝对会答应的。因为这时候啊，不是那个唠叨的家长在命令他，而是他的笨徒弟在请求他呢。当他终于肯跟你走出家门的时候啊，别去什么风景区拍照 hiking， 他对这个毫无感觉的。你直接开车把他拉到一个攀岩馆。为什么是攀岩呢？你仔细想想啊，攀岩是什么呀？它就是一个高清无码、硬核物理版的我的世界。在游戏里边，他要找路径，要规划怎么搭方块才能爬上悬崖。在岩壁上，他要做一模一样的事儿，但这回啊，没有鼠标，没有 W 键，等于用安全绳把它挂在岩壁上了，只能靠他10根手指头死死抠住那块石头，指甲盖都抠发白了。只有他自己的脚尖跟那个支点上发抖。当他慢慢真爬到那个顶端，那种乳酸堆积的爆炸感，就会像岩浆一样烧遍他全身的每一块肌肉。这种疼，就是他在游戏里边永远体会不到的真实感。这时候他那个魂儿，就是负责感知的灵魂，才算真正活过来。他会发现，原来真实世界的重力比游戏里面的物理引擎要沉重的多。但是当他靠自己的肌肉克服了这个重力，站在顶点上往下看的时候，那种快感，那种多巴胺的分泌量，比他在游戏里边挖空整座山的钻石都要猛烈10000倍。这个就叫替代性满足。我们要想办法用高级的、昂贵的、需要付出汗水的多巴胺，去置换那个廉价的、唾手可得的电子多巴胺。如果他不喜欢攀岩，那可以带他去 Street Front， 一个温哥华的户外教育项目，就把他扔在那群雨里边跑马拉松的孩子堆里，让温哥华那个透心凉的冷雨噼里啪啦抽他脸上，让他知道活着是有痛感的，有痛才有人生。
还有学业。我知道好多家长盯着那个学分呢，别着急啊。就像 BC 学校里边有一个 CLE10职业规划课，别让他写那些假大空的职业规划，没人看的。既然他是我的世界里大神，既然他懂红石电路，那你就跟学校申请，把这个就作为项目，让他把游戏的逻辑转化为这种编程的语言，转化为这个建筑设计图，然后告诉他，有本事在游戏里当神，那算屁啊！有种你把那一套搬到现实里边，这个就叫顺势利导，把他的网瘾啊，就转化成他的技能了。道友们，这期视频专门给一个朋友和他的孩子录制的，但我觉得同样的问题很有代表性，希望可以帮到他，还有遇到同样问题的朋友们。最后咱们再复盘一下整个招魂的过程：修容器、花生球、眼球复位操，先把那个锁死的脖子和大脑给撬开，补能量，一碗加料的骨头汤，坚决戒掉冰水，把那口干枯的髓海重新填充。新环境，每晚9点，数字日落，全家陪他一起无聊，逼着他这个魂儿回家，叫魂魄，潜入游戏，当这个卧底，把他拉到岩壁上去流汗，完成最后的这个灵魂置换。有人说我是中医，有人说我是神棍，无所谓，我只是一个不想看到孩子们变成数字僵尸的修理工。这一代的少年啊，他们不是不想活，他们只是在这个钢筋水泥还有光纤电缆编织的笼子里边迷路了。虚拟世界太完美、太亮、太好玩，那现实世界呢，又冷又硬，又充满挫折。但我们必须把他拉回来，因为只有在这里，在他流着汗、喘着粗气，在你递给他毛巾的那一刻，那个拥抱啊，没有像素点，不掉帧，没有延迟。那是滚烫的体温，是红石电路永远模拟不出来的爱，对吧？别光收藏不练啊，买2个网球，熬一锅汤，去救你的孩子吧。我们下期见。